前首相奈吉夫人罗斯玛的长女拿汀·阿兹林与丈夫法兹里耶古近日宣布离婚，而罗斯玛的次女拿汀·诺亚娜则被委任为大马外贸发展局 Maltrade 董事成员。两名同母异父的姐妹在相同时期迎来了截然不同的命运。根据报道，阿兹林的丈夫法兹里耶古透露，他们长达18年的婚姻已于几个月前正式结束。他表示，我们共同决定结束这段婚姻，并由我提出离婚申请。希望通过这次公告，大家不再对我们的关系产生疑问。另一方面 ，Maltrade 主席拿督斯里理查·马利肯在社交媒体上证实，诺亚娜已正式受委为该局董事会成员之一。他在贴文写道：“恭喜诺亚娜获委 Maltrade 董事。”阿兹林是罗斯玛与前夫所生的长女，早前因与罗斯玛关系破裂而备受关注。他曾在2018年国阵大选失利后，公开指责罗斯玛从人民身上榨取金钱，称暴政时代已经结束。如今，就在短短一天，这两姐妹的命运分别在家庭与事业上迎来了不同的转折点。马华副总会长拿督陈德清回应一党巴西马国会议员阿莫法德里的言论，指责后者对拉曼大学优大税务豁免的批评缺乏基本常识，建议他若不清楚非营利机构与中小企业的区别，应该去上课以避免发表低级错误。陈德清在文告中指出，阿莫法德里在未掌握事件全貌的情况下，错误地将政府豁免优大8300万令吉税款的决定政治化，损害了其作为国会议员的信誉。他强调，拉曼大学由拉曼大学教育基金会管理，该基金会于2002年成立，并在2003年获得政府批准的免税资格。该基金会的宗旨是以非营利方式运营拉曼大学，帮助中低收入家庭的学生以相对较低的学费完成高等教育。陈德清进一步指出，优大自成立以来为国家培养了大批优秀人才，并始终不以盈利为目的。他奉劝阿莫法德里在不了解情况时，最好保持沉默，以免继续误导公众。内政部长拿督斯里塞夫丁表示，移民局已加强对出入境处柜台官员的监督，旨在防止柜台设置问题再次发生。为此，移民局采取了多项措施，包括通过闭路电视进行监控、突击检查柜台，禁止柜台官员携带通讯器材，并对官员在执勤前后进行身体搜查。他补充，带有音频功能的闭路电视监控系统已进入最后安装阶段。政府对此类非法活动高度重视，采取了3大措施，即打击犯罪集团、加强柜台监管以及提升科技使用。塞夫丁披露，截至今年10月，移民局联合警方及反贪会等执法机构共捣破47个犯罪集团，逮捕了1285名犯罪集团成员及非法外劳。同时，移民局加强入境检查，确保仅符合资格者获准入境。截至今年9月，已有25214人被拒绝入境。此外，移民局还成立了特工队巡逻，专门防范滞留在入境处不去柜台办理手续的可疑人员。这些人员通常在等待犯罪集团的指示。特工队已成功阻止6694名入境者，因为他们没有入境地址或携带不足的款项。塞夫丁在国会回答哥打巴鲁国会议员拿督斯里达基尤丁的提问时指出，政府也正在敲定预先扫描乘客系统 APSS 的采购程序。该系统将让移民局在乘客抵达马来西亚前提前获取其信息，并进行预先检查。反贪会上周四逮捕了一名与雪兰莪州务大臣机构 MBI 贪污案有关的商人，但不久后再次逮捕他。反贪会主席阿占巴基确认了此次逮捕行动，但未进一步透露细节。消息人士表示，该商人在第一宗案件的延扣令于昨日到期后，因涉嫌另一宗贪污案件而被重新逮捕。调查官收到情报，怀疑他可能与该案件有关。据了解，第2宗案件同样与雪州大臣机构相关，但涉及不同项目。此外，
上周有4人因涉嫌与雪州投资公司数百万令吉采沙特许权的贪污丑闻被逮捕，其中包括该名商人。其他被捕人员中，一名45岁的前 MBI 员工被扣留1夜，而一名43岁的司机和一名46岁的前财务官员则因涉嫌该采沙特许权案件被延扣3天。99岁的前首相敦马哈迪因下呼吸道感染，于昨日被送往国家心脏中心接受治疗。原定今日出席副首相阿莫扎西的诽谤案也因此延期。马哈迪的代表律师米尔诺海迪尔在法庭上说明，马哈迪因病接受治疗，医生已为他开具病假单，休假至本月25日。审理该案的高庭司法专员严德壮表示，鉴于马哈迪的健康状况，今日及明日的审讯将被腾空。法庭决定将此案续审定于本月29日，其他审讯日期则为10月30日、12月5日、6日及9日。这是马哈迪今年第3次因健康问题影响案件审理进度。阿莫扎西诽谤案首次在2月13日开审时，马哈迪当时因请病假而延至7月19日。第2次延审则是因为他入院治疗，导致审理再次推迟至8月26日。值得一提的是，马哈迪在本月14日早上出庭时已有轻微咳嗽，但他当时表示可以作证。